好了好了，没事。那昨天到今天调这个老费劲了。你的鱼都没说毫无意义。主播联系这联系那的。还要 Q 我了，无处可藏。享受钢铁的滋味。First blood。扭一下，躲了一个 Q。感谢哦，送开通的守护，谢哦，开通的守护，老板大气。感谢哦哥开通的守护，大气大气。扔个 W 守卫，接他个 Q。哎呦，这永恩还是不好打。升级，哎，我怎么没升四啊？啊，被吃了一点经验。再坚持一会儿啊，下一步先回家。没有巨石短臂，也有一个两把长剑，对吧？你会发现四级半这一波，第一是炮车先，炮车线可以坚持很久；第二是回家出装也很平滑，就你可以把身上的钱都用完。你看四级这一波身上650，哪有650的装备啊 ？QA 带个点燃，一个平 A， 闪现一个平 A， 翻远一点他跳不到我。走啦走啦，操！你跟我玩心影，我的妈呀，你不是过去了吗？他就卡在这个视野盲区在这等是吗？我操，我人晕了。没事，这个线血赚，兄弟们。哼，哎呀，遇到老六了！我的妈呀，这就是高分段都是心理博弈，你们知道吧？我刚才一直以为他走过去了，而且这也是我唯一的活的方法。你让我绕到这边，要么送他。而且永恩复活了，他有家人卫士，我都怕我拖不过去，会被他复活出来绞杀，围剿了。没办法，不过逼了个闪也赚了，不亏。哎呦，这波线应该是能升六的。我的妈！你怎么知道我在？哎，我操！什么意思啊？有挂？叮！没眼！我操！有问题！
我一直以为这草这里面有眼，我翻过去空中墙体，对吧？他直接空中给我一阻，我没办法躲。你没眼怎么遇到我的？哥，那有问题吗？凭什么？哎，这里面没眼，我翻墙空中他也看不到我。我能先看到他，但我得落地的时候他能看到我。我空中他就给我E了。还说这个视野正好消失了，在我打这个远见的时候，有可能。哎，我回放一下。我操，这要是没视野就空中E我那有问题。一个一杀，大不了发死了，好躲。等下一个 Q， 啊，我怎么是对面的人？完了。shit， 蜘蛛来了，那小龙有了，下一条先锋要拿。你的雨中队伍来说毫无意义。哎呀，刚才那这个龙坑可能是有眼，兄弟们，草里有个永恩没用。你们不知道南刀的E技能的机制，翻半空中是看不到的。如果我印象没错的话，好像是我落地之前还在墙的正中间就被E到了。出发相位，要么是这龙坑有眼啊！一会儿记住时间，六七分钟是吧？没事吧？没事。鳄鱼死的有点多。哎，送他了，那这先锋有了呀。这人想把想拿身体去扛兵啊，把线推进去。但是他这个说实话，单论对线来说可以，但是要单论这个资源来说，他这样少个人呢。那你看把线给控过去了没用啊，先锋没了，哥们贪了这个剑姬。他上一波应该就得毙了，或者说蜘蛛抓完人得帮他推线，这应该是没推线的导致的后果。这波先不要打，我现在钱太多了，安全吃完线回家出装了。炮车不？不是炮车，不是炮车也不要紧。回答出的是幽梦，移动速度贼快。两分多钟的视频也换成这个扫描，直接缩短成一分钟。他们活不长了。我们最近主播想了，兄弟们，上半场国服，下半场韩服，怎么样兄弟们？
韩服如果最近不是一直在搞专线吗？我都换了好几个加速器的专线了，兄弟们。要是确定一个没问题了，对吧？长期不封号，近期就上个韩服王者先。骗个徐总，相位拉开 ，A 一下 W， 不慌，他要死了。W 闪 QRA 直接秒伤，相位骗虚弱，他致命叠接入叠起来，虚弱削弱我的伤害没有用，相位直接拉开，第二套直接斩杀，这就相位猛冲打永恩，对吧？如果刚像刚才这种情况，你贴脸碰到了永恩，他给你虚弱，你减不仅减了伤害，还减了移动速度，你会被他粘到死。而我们这种他留也留不住，追也追不死。对，我们就拉扯，把他的一个虚弱技能拉扯过去，然后他的致命就跌到零层，第二套直接斩杀。我愿称这为究极打永恩方法啊，无一例外，只有这样。W 闪 QRA， 谁用谁知道，兄弟们，打永恩相位真的爽。带虚弱是永恩对刺客的尊重，兄弟们，不带是他膨胀。就你盲猜对不对？你这把对面带什么技能你能选择吗？他不带是他膨胀，他觉得打你不需要。但是一般这种英雄不打爆发的，打除去伤害的，遇到我们刺客都得带个虚弱。啊，这把他就带了，还算可以，小龙应该是掉了。哎呦，这压力很大呀！夏洛一开始不是优势吗？反转了，我操！少到个什么东西啊，他都一脸懵，兄弟们，他看到我人应该也一脸懵。我扫到人之后，我一秒之后我才开个大。阿克上也带，阿克上那个就没办法了，阿克上只能，哦，阿克上你想带这个叫什么？这个相位也行，但阿克上带先攻，对吧？中后期你爪刀出来必能杀他，阿克上可以让你的装备更快一点，就不止阿克上吧，什么小炮、卢锡安、AD 中路都是带的，永恩也属于是。跟他们试手 AD 中单一个性质，只有傻瓜才会为荣誉而献身。但是阿克上那些带虚弱，你拉扯没用啊，所以带先攻抗压到这个爪刀出来就好了。永恩是不管你爪刀出来还是没出来都要拉扯，完了上路死了，这压力这么大，我的妈呀！他的蓝量还很多，这说实话没办法秒他。
不得了，还得出个破盾。永恩居然第一件出这个，那我们直接出破盾吧。他这应该带了那个过度生长，啊，过量治疗是吧？哎，这个现在这个版本过量治疗那个打超后的盾打法还是有点恶心。啊，前期优势，中期怎么这个剧情有点眼熟啊？这不就上把吗？漫天飞雨，黑一下，再给我来一口。怎么三票了呀？空中一个平 A 啊，直接闪现一个平 A。这就是香味的作用。说实话，目前为止打永恩我还没有别的比相位更合适的符文了，我觉得这一套是我觉得打永恩最有用的一个了吧。啊，别的也没用，兄弟们，你带征服者，你征服者就跟永恩的致命节奏一样，你叠起来了他就拉开，对吧？永恩的E技能一段，三段 Q 一段，大招一段，他想把你的征服者耗掉时间有的是方法。啊，电刑的话你被一个虚弱减掉之后你就要开大招，前期100秒一个大啊，要么就点燃的灵光披风，对吧？电刑那一套也不行。那除去征服者还有这个电刑，那只有相位了呀。拉开，相位拉开，再拉开。我的妈呀，这翻出去看到了个啥？中线为什么没人守？上路的线放先锋，我去守中线没人守，我操！我人傻了。走吧，走吧，有闪现应该死不了。Nice 啊，大龙兄弟，上半点，上半点，上半点，大龙快，永恩还在下路，我操，这大龙是翻盘机会，我起飞，时间还来得及啊，再推一波中线，我扔个 W 就行，把线推过去，直接秒，直接秒，这大龙应该没人抢。鳄鱼在干嘛？完美，真没必要破盾啊！你一会儿就看一下破盾的作用吧。我这是把永恩的作用拉到最小，你们知道吧？你知道他现在出个饮血剑第一剑，然后带那个过量治疗后有多厚吗？就那个盾，上次我刷到一个视频，什么五分钟刷了几千的盾。怕玩啥？他现在是对吧，他想要没用，直接被我王克。可惜就可惜在他其他队友居然没有人有盾，让我这个破盾刀只针对了他一人。
那什么谁也怎么蜘蛛来了个绿蛋，电击来了雀手，感觉我这个性价比巨高。贴点 A Q R A 近战来压他起身，A D， 你来干嘛的？我操，这 A D 牛逼！你过来给他接了个位，我人傻了。呀哟，我这纯给位呀！掉闪了吗，蜘蛛？硬拆啊！真变态！也就是我没大，兄弟，你等我个大，没跟你开玩笑。看一下移动速度，427，没人。无处可藏。突破 ，Q A W 啊，哥。还好我喊得快啊，不然这人痛下杀手。不要跟带机子的斗，兄弟们，我们打不过他。什么妖姬剑姬？还有吗？他哪是人能跟他对的呀？这不刺客刺心克星吗？哈喽，人呢？哦，压力这么大。W 破盾，看到没？我操，他的盾是就一波390，我的妈呀！哎，加没了，兄弟，加没了。我没开玩笑，加没了，兄弟。没开一点玩笑呢？我加要没了，怎么有分奴啊？一波他，他没贴。哎，想走了啊，想走了干嘛？想走了，扔 W 试探，没有打红呢。我操，打招，哎呦急了，家没人手啊。哎，算了，去打龙吧。哎，电机没大，走，就一个，就拆一个就够了，多的不要啊，哥。刺客最怕的就是战士，你们知道吧？一物降一物。我现在遇到对面的 AD 和后排，他们都不敢看一眼，但遇到剑姬，这个确实没办法。但好像这把没办法，这鳄鱼也阻止不了这个剑姬，只有我能拉扯他。鳄鱼太笨了，就我要打不过剑姬，我还可以跑，鳄鱼打不过他就死了，家可能就没了。来得及吗？没事，等我这个黑切出来之后。说实话，直接乱吧，别一会儿让他们分带了。电机去下了，直接打。
那边应该打得过，说实话。打过了，打过了，姜还是去守的。Nice 啊，过去过去过去。你当我不存在，当我不，当我不存在，当我不存在，当我不存在啊，狗狗。啊，狗狗，我这你怎么了，你知道吗？啊，就你 IB 还撒 IDB。这叫什么，兄弟们？卧薪尝胆，还怎么说？人。